好，继续来聚焦全球现场，关注的是国际油价、天然气上涨。那么英国持续缺油荒，到底该怎么办？我们再把时间交给欣怡。好了，全球能源供应紧缩持续推动价格上涨，而这波涨势已经从天然气漫游到原油市场，使得布兰特原油期货价28号冲破了每一桶$80大关，和西德州中级原油期货价双双创下3年，也就是2018年10月以来的新高点了。欧洲以及亚洲各个国家争相采购天然气，而大陆政府也在加速减碳，使得天然气的需求大增，种种因素导致天然气库存减少，因此瑞士私人银行保盛经济学家卢克表示，部分发电厂在天然气涨价的时候会以石油作为替代燃料，导致油价跟着上涨。那么除了需求暴增之外，8月袭击美国的飓风艾达也导致墨西哥湾原油产量损失超过3000万桶，使得油价在过去一个月内上涨11%。那么由于墨西哥湾的产能还没有完全恢复，高盛因此预估在今年底预估这个油价上修$10到$90。高盛也说，飓风艾达以及全球天然气供应短缺将在短期之内进一步的推动油价续涨。美国天然气期货价在28号盘中也是上涨6.7%，创下2014年2月的最高点。欧洲天然气期货价也是上涨，甚至也是创下了2013年以来的最高价。那么今年以来，欧洲天然气的价格已经涨幅有超过3倍了。气象预测，今年11月、12月，当欧洲气候寒冷的时候，到时暖气需求又再会助长天然气的价格。而跟油价也有关系的是，英国最近因为供应链混乱，出现石油荒，大批民众看到的画面，晚上也在排队，白天也在排队，开车到加油站排队抢购石油。伦敦有一名男子在加油站排队几个小时，因为不满另一名驾驶插队要抢购石油，挥刀冲上前理论，随后逃离现场。那么警方已经在进行调查当中，但是这个现象也反映出来了，英国在脱欧之后以及新冠疫情的双重夹击之下，英国重型卡车驾驶人手短缺，连带影响的是汽油供应。其实他们从23号开始，各个地方就越来越多的民众因为害怕加不到油，开车到加油站开始排队，一排就是几个小时，甚至已经几天。有一些等不及的民众干脆带着保特瓶或者是大容量有盖子的塑胶桶，拿起油枪就装油。英国运输大臣还在 BBC 呼吁民众不要拿塑胶桶还有保特瓶装石油，因为迹象显示英国的情况正在好转。但是这样的呼吁并没有让民众的恐慌性加油情况缓解，有油可以卖的加油站都是排的长龙，导致伦敦许多城镇呢现在都是塞车的情况。因此社群网站不断有影片上传，显示驾驶为了抢油大打出手，也有驾驶给爱车装错了油导致故障。那么英国能源供应受限，部分地区加油站汽油其实已经开始见底，因此现在英国电动车销售商就出来说，其实在一个缺油危机之下，他们电动车的销量反而是飙升的，有的在这个星期电动车的试驾预约已经全部满额。销售商说，过往很多人是因为环保，因为要节省成本以及技术原因购买电动车，那么现在局势反而让民众感觉更换电动车的时刻已经来临，不能再推迟。而英国最受欢迎的电动车款包含福斯汽车、日产以及捷豹。英国还有一项消息是，首相强森在带领英国去年1月脱离欧盟之后，今年2月申请加入 CPTPP。 现在最新消息是，日本共同社报道，日本、澳洲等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 CPTPP 11个成员国在28号以线上的方式举行关于英国要加入的第一次工作会议，代表着已经正式启动英国加入的新谈判。那么这是 CPTPP 从2018年12月生效以来第一次展开新成员加入的谈判。会议的议题当然就是英国到现在为了加入 CPTPP 的所做的努力，还有在加入的时候必须要修改的国内的相关法规。那么英国在申请后的4个月呢，其实 CPTPP 在6月的时候就决定启动谈判了，成员国当时和英国就已经召开工作会议进行过协商。以上是全球现场为您掌握
最新消息。好，我们继续来看到是日本自民党党魁选举就在今天进行投开票，由于这次的投票关系到日本下一任首相，因此也是备受关注，谁会胜出下午结果就会揭晓。根据日本电视台的民调指出，河野太郎虽然位居领先位置，但是因为票数没有过半的可能，所以要跟第二名的岸田文雄进行第二轮投票。根据媒体分析，岸田文雄可能会跟第三名的高市早苗联手，让这选情走向更难预测。目前日本全国的党员票陆续的开票当中，议员票则是在今天的中午12点举行投开票，预计1:20左右公布结果。假如首轮投票没有人获得过半的选票，那么得票前两名人选将接着第二轮的进行投票，最后结果将在今天下午的2:40左右就会出炉。好，我们来看到最近大陆除了发布共同富裕、小康白皮书等等的这个计划政策之外，还要打造人才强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今天指出，要以三阶段实现人才强国的目标。而他在这会议上就重申，在18大以来中共的8条人才发展战略。此外也定出了3个阶段，分别在2025年、2030年、2035年，希望可以强调人才强国计划，着重科技跟创新，要在关键核心技术领域拥有大批的战略科技人才，还有领军人才跟创新团队人才，到了2035年才能够让大陆在多项的领域有更多的优势，而在国际战略科技方面等等，都希望可以在世界名列前茅，同时也要培养像是哲学家跟艺术家。